铁肺歌手李佳薇清唱大秀实力，还有朱丽静、潘玉文、谢和弦和萧红人等众多歌手齐聚，宣告2015年3月到6月间要在台北接力开唱。今天是一个很欢乐的开始，然后感觉大家一起为了音乐而努力，所以希望这一次的整个活动流程每一场都可以给大家很多很多不一样的感觉，然后让大家都玩得很开心。下一次拥抱你会不会逃，我的味道有没有忘掉，怎么 Q 怎么唱都不会让人失望。还有包括拖拉库、明先生、回声乐团和灭火器等创作乐团也都在2015 Live 开场之列。不是想取暖想占有就能够骗自己说，潘玉文和萧红人哥俩好即兴演出，表现 live show 的极致。潘玉文还给刚发片的胡宇威小建议，不要太介意声音被催。做 live 的东西，就是不管是破音，任何的瑕疵，都是一种完美。因为其实你那当下就只有一次机会，然后你不用去担心，因为如果他们要听完美，就是听 CD 就好了。所以那个 live 的那种感觉，给人家那种震撼，我觉得是最棒的。很期待，我会唱完留下来看一下你的表演。Voice Up 赞虾演唱会，2015年3月中旬到6月下旬，在华山创意文化园区，带给歌迷 Nonstop 的好声音。赞赞赞！中央社记者洪煌军、张雅婷台北报道。谢谢，哇，是的，这就是我们全新。